成亚，痛风气，扶摇直上就拔银鞍招白马，杀他如流星般写意，这一路荡气回肠，故事且歌且泣，十步杀一人千里，不留心战血迹，失了负一生的生与名，笔锋可战铁骑，向前人竭力，我把经典解析，泼墨牛刀穿梭的战场，写下新的绝句，字字瞄准长安，今朝有酒相伴，天生我才必一夫可当关，今朝我在手阔步扬帆，挥别故人乘风破浪，西出阳关，拔剑四顾心中茫然，秋水望穿，人终有道远归来，任少年抚琴笑对，这靠眼力挽狂澜，书写盛世浪漫，知道的行路难，前景不明忽暗，谁又一尘不染，四面来者不善，白驹过隙坠，一起往事似梦如幻，轻声来呼唤这青山和湖畔，看出他情到笔触，万众尊，这世间没有比我们后退。